欢迎回来，新闻大白话。我们来看呢，现在熊猫跟老鹰之争哦，这是形容中美大战。但是现在中国呢，也掀起了所谓的反美潮吗？因为包含习近平呢，他也说重话，不会惧怕任何美国的恶势力。我们先带你来看这个熊猫跟老鹰之争。我就问你，你凭什么一声招呼都不打，就给我加关税啊？还是34%？我还真想一巴掌招呼你，麻烦你搞清楚，是你先给我加的。我先加，是为了让你先找我谈，我还在这等着你找我呢。我不谈了。是不是搞错了？咱俩要不从头捋一遍，你再想想。不用了，我是一路从穷走过来的，所以穷不穷我无所谓，但这次必须让你死。你可想好了？这样搞很容易擦枪走火的。我告诉你，不管你搞什么，我都奉陪到底，老子都玩得起，看谁先死。好，这似乎已经陷入了这个胆小鬼赛局哦。但是我们看到呢，还有中国的民众啊，这个网络上民众呢，也开始出现了这些表情包，要来嘲讽所谓的美国加征的关税哦，说这就代表着我们中国态度。如果你再继续下去的话呢，你看看哦，你们这个总统啊、川普啊、副总统啊、范斯啊这些人呢，还有马斯克啊，他们会要干嘛呢？他们接下来就等着在我们的工厂来做这个流水线来继续做工吧。还有抖音上也有所谓的哭手影片哦，漫威这些还有这个一些这个电影的主角呢，他们都变成了工厂的工人哦。你看到就是里头漫威啊，还有这个DC 的这些主角角色呢，他们都在里面艰苦工作。你有注意听到吗？影片的音乐呢，是中国文革期间工人革命的奋斗口号哦。这个影片当然讽刺意味十足啦，就是说，如果你接下来再持续打这个关税大战的话呢，那蜘蛛人啊、钢铁人啊这些人呢，你们都准备就进到工厂来工作吧。还有抖音上有一张图片哦，展示说交易员他们是怎么样监控市场呢？那他们现在是如何监控市场？你看画面显示什么？我不用再看这些交易了，我只要看川普这个图，我看他的脸书，看他社群，我就知道呢现在要怎么样来进行交易了。好，我们看到习近平呢，当然也有动作，他也是首度发声，他说呢，这个会见了西班牙首相之后哦，就说这个不会关税战没有赢家，那对中国来讲呢，他也不会怕打压，毕竟70年以来中国的发展就是靠自力更生，自己来奋斗。那除了呢先前也有反制动作啊，宣布减少进口美国的电影之外呢，像是你看到这相关的漫威这些股价都下跌，大陆跟西班牙也签署了备忘录，接下来他们要深化在电影领域上的合作，当然就是针对这个美国电影而来。而西班牙首相呢，同样也是无视美国的威胁哦，访问中国大陆。他也强调说呢，川普对全球贸易体系投下了震撼弹之后哦，他也说这是互动，似乎也是要做给世界看。这也是第一个来华访问的西方国家领导人。好，那现在川普是不是关税打着打着不小心也打到自家人呢？好，专家就解析说呢 ，Mega 本来是要让美国稳占世界舞台的 C 位哦，那怎么知道说现在突然施行了所谓的对等关税，把枪口对上全世界，其他的盟友们当然也是承受不住嘛，所以就推到了中国身边嘛，这让习近平呢可以用一带一路作为平台，组建非美自贸区，这个反而让扩大了中国的朋友圈，这个是不是成为一个逆袭的故事呢？因为你看到像是欧盟他们转向了，欧盟呢现在积极说要和中国接触哦，也要加强这个对于混乱的全球局势可以有比较稳定的作用。所以《金融时报》就提到说，欧盟将在川普暂停实施额外关税的90天内呢，也要寻求和美方完全平衡的协议。但是冯德莱恩就呛瞎了，说如果谈判失败的话，他会把大西洋两岸的贸易战大幅扩大到服务领域，可能会对于数字广告的收入或者是呢其他这些要来征收关税。这个打击到的就是 Meta 或是谷歌这些美国大型的科技公司。他也提到说，川普现在祭出的贸易战成为是全球贸易一个重要转折点，因为大家再也不会回到现状了。这个迁就什么？恐怕世界没有赢家，只有输家。好，欧盟现在在7月份也打算要访问中国
国大陆。另外是呢，这个包含英国军方的高级官员啊等等人哦，他们也低调已经访问中国了。他们在社交媒体上呢就宣布说，一致认为现在是一个不稳定的世界局势了，所以呢要负担起一个全球责任。除了在欧洲国家之外，我们看到加拿大总理啊也说，现在呢看起来美国给大家造成巨大的痛苦，那我们也要给美国造成最大的痛苦哦。像是加拿大总理呢就提到说，正在通过实施反制关税的相关措施，要来应对美国不合理的关税，这当中包含了对于钢铁啊、汽车啊这些制造业的关税。我们先带你来听。We are fighting unjustified U.S. tariffs, including those on steel and autos with counter tariffs of our own. And those are designed to cause maximum pain in the United States, but have only a minimal impact here in Canada. 好，介大使怎么看说现在这个对于美国会带来多大的痛苦呢？因为现在美国已经对这个他贸易伙伴实施的不公平关税除了对中国大陆之外对所有伙伴现在还是加征10%基本关税，所以欧盟也被打了，这个加拿大也被打了。那欧盟、加拿大还有这个3项也已经中标了。第一个什么钢铁跟这个铝这2个产品，川普一开始就加了25%，所以欧盟跟加拿大已经被打到。还有一项就是对汽车加征25%，所以基本上欧盟它现在算是挺孬的了，已经被人家打成这样他还在那边犹犹豫豫的不过欧盟现在要开始跟美国谈，因为他可能也就是变成川普说，都来拍他马屁的那个75个国家之一嘛，对不对？那欧盟提出的条件已经告诉美国说，这样我们两边都把关税变成0，川普根本就拒绝了。川普就说没有问题是不是关税的问题问题是你赚了我3500亿美元。你现在这个问题，我不能够让你这样这么简单过关。你先买我3500亿的美国能源产品再说。所以呢，其实冯德莱恩，我觉得他不需要粉饰太平了。他的未来90天不是很搞过的。川普已经讲，你90天没谈成的话，很可能就恢复到20%。而且你现在欧盟已经被平白无故增加了10%了，对不对？你怎么对欧盟的这些老百姓、制造商？还有这些生产商，你怎么对他们交代？所以我觉得并不是表示你现在愿意去谈就可以谈出来，美国就会让步，没有那么简单。未来的90天美国要建立跟多少个国家谈判？你这些国家你不能够达到川普所要求的这一些条件的话，川普会轻易放他们走吗？不会的。对，所以基本上我觉得这个未来的90天对美国来讲也是一个煎熬，对他所有的这些贸易伙伴还对美国存期望的这些贸易伙伴我觉得他们在谈判中也会饱尝艰辛。所以呢，这个美国的怎么讲警报未解除现在跟他谈判的那个90个国家也别想说90天以后他们就解除警报了。我觉得这个状况还是很严峻的。来，杨老师怎么看？现在当然，这有些国家就转头是来抢跟习近平见面。这很正常因为美国是第一大贸易、第一大经济体，中国是第2大。对，一个占全世界25%的 GDP， 一个占17%到18%。那你现在25%的在这个高墙建立起来，平均至少27%的关税，那你怎么进去呢？当然并不是每个国家27%，但是你多10%。我们台湾而言，现在有什么好高兴的？把以色列跟台湾放第一波讨论，那就是你们听我的话嘛。美国在贸易上、政治上、军事上对以色列、对台湾的影响是100%嘛，所以你就会照我要求的去接受。接受什么呢？关税降为0不够，非关税的这些问题，通通要照我的意思去处理。也就补贴不可以做，优惠不可以做，限额不可以做。同时，你要降低台美的贸易逆差，怎么降低？采购，农产品、能源产品，然后呢，军售，还有你要协助我美国的出口，把你的外汇存底改买美债，长期美债，最好100年零税零利率。如果真的照这样做的话，那这个根本就是个
投降的条款吗？而且真的这么做的时候，请问零关税好了，美国最不满意的零关税，台湾现在已经答应拜托就零关税，零关税对我们国内的产业冲击就已经会不得了农产品，对一些其他的产品。第二个，那你对美国零关税，你对其他国家是不是零关税？日本会不会要求我们同样比照美国？不然你就违反 WTO 的不歧视原则。第三个，零关税就能满足美国吗？不可以。但是，所以你就了解，他要先做样本，他要做示范。以色列、台湾第一波，第二波越南、日本、韩国，然后做给其他81个国家，因为它总共86个国家暂停对等关税的。然后呢，对中国大陆采取战略施压。这个时候，各位，你看我讲3个很快但简单的案例美国在2022年的时候，美国做这个船军舰以外的5艘，中国大陆呢1800艘。结果你现在要提高关税，对不起，所有船的零组件通通来自于中国大陆，大概80%，更高，你还要做几艘？然后呢 ，Tesla 已经停止进口从美国做的这个 Model S 跟 Model Y 停止从美国在这个进口了。德国的宾士在美国的 GLC 厂 ，GLC 的这个高价款停止搬到中国大陆去。然后呢，还有一个，也就是现在中国大陆已经在把所有这个大豆要转去跟巴西跟阿根廷买。对不起，我担心你这个美豆会装成巴豆进来，我要建立一个区块链的身份认证体制，现在正在弄，双方就真的经济战打起来。我看这样子情况美国不太妙。来，这个彬哥，我觉得这个现在就是中美大家硬干到底，那这个时候谁先退谁就孬了。那川普的如意算盘就是准备复制当年的日本的经验，就是日本崛起了，美国就硬把他拉下来，然后用广场协议逼他就范。他现在就是准备跟中国签另外一个广场协议，但是中国大陆怎么可能跟你去搞这个东西？对，因为中国大陆跟日本的条件完全不一样。日本是因为被美国挟制的国家，他不得不听。那中国大陆当然不会吃这一套，特别是中国大陆，刚谢大使也告诉大家了，如果用 PPP 来算的话，其实它的量体是已经超过美国了。所以在这种状况下，大陆绝对不会低头。而且最重要的是，川普在打这场战争的时候，他是根基于一个莫名其妙的幻想。也就是他认为他经由关税战这样一波打下来之后，不但可以压制住中国大陆的发展，更重要的是能够让制造业回流美国。我觉得这简直是一种不可思议的幻想，所以大陆才会做了一大堆这些影片来嘲讽他，你的这些漫威 DC 英雄全部都要来给我上生产线。不过 by the way， 我是觉得其实应该要做闪电侠，闪电侠才是效率最高那个，其他那些都太慢了。角色可以考虑换一下。那但是重点是你川普到底是哪一根神经抽到才会认为制造业回到你美国去之后，他有办法发挥像在东亚、像在东南亚或者其他亚洲这些国家，差很多。你怎么可能去回复到这种效率呢？你的成本要多少？而且最重要的是，美国的良率又会变低，而且美国工人要的福利这么高，你怎么可能去生产这些东西呢？我觉得这是根源一个，川普可能是因为他年纪太大，他幻想的是50年前那个美国。你知道，就是他年轻的时候，那个美国还可以很多美国的工人素质又很高，然后其他又可以很勤奋的这样加班作业。现在的美国已经完全不是那个美国了，川普。如果制造业回到美国就是死路一条。你知道，当川普这样逼的时候，很多国家对美国的投资照来讲应该是大幅攀升啊。对，很多人要重新去那边建立制造业啊，其实不是，反而不是，反而是很多考虑我干脆不要做。因为这样做下去，其实它是死路一条而已。所以川普这个错误的幻想如果没有结束我认为未来美国会越来越走向死胡同，它会死得越来越惨。对，会不会这个加征的关税最后倒霉是自己人呢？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欢迎回来，
来新闻大白话，我们来看呢，刚刚讲到说会不会川普的关税大刀砍到自己人呢？这个自己人讲的就是马斯克，但是我们可能大家也要有点同情的眼光，这看起来是不是人财两失呢？你知道吗？现在啊，马斯克他在一个飞行途中他就直播，他也自称这是一个技术测试，但是整场直播不到2个小时，他在游戏中呢就连续阵亡，然后网友呢就有很多呛辣的留言，最后他就草草的结束了直播。那网友讲了什么呢？他说：“你没有真正朋友会孤独的死去，为什么？因为4月11号的时候，川普被问到了马斯克现在也被所谓的关税政策啊这个股票所影响到，结果川普冷冷的说他已经不再需要马斯克了，他只是刚好喜欢他，这难道是真心换绝情吗？但是我们看到，其实不只是现在这个川普啊跟朋友之间的关系在这个街头上呢，英国伦敦啊就有所谓的反马斯克示威活动你可以看到呢，在画面上是有呢这个社群媒体的活动组织，他们拿着大锤轮流的猛打一个这个由匿名者所捐赠的2手特斯拉，来表达他们的抗议就是他们也反对马斯克，这是在英国伦敦呢的一个社群媒体组织所号召的4月10号，那当然是反对马斯克，因为现在呢关税战之外啊，这个 K 到了马斯克吗？像是你看到特斯拉中国就停止供应2款进口的新车官网现在只能够购买现货或者是官方的2手车，2手新的订单呢都先是喊卡的。好，那美国企业怎么办呢？是不是也开始向消费者开刀呢？彭博社就引述了消息人士的透露说，大陆吉祥航空原本计划在大概3周之后要接收一架波音客机，但是因为美国总统川普对于中国加征的高额关税现在贸易战升级了，所以呢吉祥航空也决定了我们也暂停了。美国企业现在已经收到一些隐藏的成本甚至是这个成本已经慢慢的出现了，所以呢是不是也转嫁到消费者上呢？收据上你看很有趣出现了川普关税附加费，不光是消费品，包含一些晶片制造商美光等等自动化的公司呢，也高科技企业也宣布要征收关税附加费了。你就可以看到这个画面这是有美国的网友账单显示说，他的衣服呢买完之后竟然多被收了一个44.09的美元，这项目名称就叫做关税附加费。好，那所以叶伦呢也重炮抨击，他说这个关税大战是最大的自残。怎么说呢？他说这原本已经运作非常良好的经济，结果造成了严重的自我伤害，所以他对于川普的经济政策呢，他说这是一个不及格的政策。那你也看到，就是因为这样，所以全美也高喊这个反川普，甚至是有很多民众他们开始要上街来示威游行。你可以看到在画面上呢，就是在美国的街头而且全美50州有不少地区都有这样的行动。他们呢口号叫做 Heads Off， 也就是说叫川普你要放手来进行抗议所以每个人呢都高举这个牌子还有呢是把这个川普关进牢笼里这样子的牌子就是说呢这个川普的政策对他们产生了非常大的影响，而且还发抗议的传单，这很明显呢说他们是要希望大家可以正视到这样的行动。还有美国人把马桶刷做成了川普的大头，就是要来抗议。而且新闻周刊也发布了这个反川的抗议地图你看密密麻麻好多地方在美国的50州遍地开花。另外还有一些人呢很会登山的他们担心说，如果我旗子挂在平地，可能呢就会被马上拆掉嘛，所以好，那我就直接拿到国家森林公园把美国的国旗给倒挂来讽刺川普。好，这大使怎么看？现在马斯克自己是不是也莫名被可能曾经是自己人的川普打到了？对，因为马斯克跟川普的最重要的贸易顾问纳瓦罗上个礼拜公然发生口角。那纳瓦罗就说，川普他说马斯克因为他被马斯克点名这个谩骂，就他说马斯克他不是一个造汽车，他只是组装汽车的人。然后呢，他很多发言是从他自己个人的利益出发。那因为马斯克骂这个纳瓦罗说，他突然写了一篇文章，他说哈佛大学经济系经济博士看样不是一件好事。然后呢，他最后跟纳瓦罗讲，他说这个纳瓦罗这个人一辈子没有做成什么事情，然后呢，
最后他说纳瓦罗啊笨的比一袋石头还笨，所以呢纳瓦罗也回击了。你要知道，你要骂纳瓦罗的话，那你就等于在骂川普了。因为川普的所有的贸易政策都是跟纳瓦罗完全如出一辙。所以我觉得这一个双方的这个公然口角已经感觉得出来，就是有点生变了，有点生变了。而且马斯克对于川普目前的这个贸易政策他基本上是不接受的。那可能是因为他个人是一个很大的受害者，也可能他根本就不认为美国应该贸易政策有这个方向了。所以我觉得就变成就是说，这些人他们就是说要有共同的一个目标才能够结合。如果说纯粹要赚钱要做官的话，我想马斯克也没兴趣。对，他是因为他可能认为川普可以帮他实现很多他个人的一些个人的目标，对政治、对社会对这个贸易的一些目标，现在已经背道而驰了。所以我觉得，当然马斯克离开川普的团队是指日可待了那可能下一个马斯克之后还有一个贝森特。那我们不是大家都成了预言家？对，我们就讨论说，他们两个感觉感情没办法持续太久。不会太久的。然后下一个还有一个贝森特，贝森特，因为这些人都有自己的怎么样个人的事业，这是这个马斯克的团队里面真正有个人事业，而在个人事业领域都很有成就，都很受很多人怎么样尊敬的。可是加入川普这个团队现在变成落水狗马斯克个人还没有被攻击，因为他每天带着这个保镖要花好几千万美金一年保护他。可是他的车子的遭遇很惨，就跟英国的这车子一样，被砸碎了。被砸碎。最近美国的司法部长在前2天的这个美国的这个川普的内阁会议里面他说，我们已经抓到了这个4个，就是说照跑到街上或者跑到 Tesla 的这个销售店去破坏、去焚烧 Tesla 汽车的罪犯，要判他们20年。请问一下，这种犯罪有20年吗？川普已经帮了马斯克很大的忙，可是问题，川普的很多他的那个 Tesla 店在美国是整个店被放纵火给他烧掉了。所以 Tesla 不但是它的整个讲说它的股价暴跌，它的车子销售量也出现很大的问题。那所以整个来讲，我觉得就 Tesla 我觉得差不多了它再留在川普政府里面代价太大了，而且既然道不同何必就不相为谋了嘛。所以现在美国现在这个最近看一个统计数字，这个大概25岁年轻人对川普的支持率从大概25降到已经5%了，也就变成川普受支持率在短短的3个月就等于说像那个倒栽葱一样往下降。那再加上如果说这个通膨这样在普遍性的通膨大规模出现的话，我想川普这个政权是岌岌可危。对，当然大家不能接受我东西突然要变贵嘞，那怎么办呢？来，杨老师。现在谁能够阻止川普？美国都在示威抗议1400多场，超过100万人，没有办法。反正他也没有下一届，民调也没有办法阻止他，市场也没有办法阻止他，最多他调整他的这个步伐，国会也没有办法阻止他，因为他可以否决立法，回到参议院要2/3，不可能。最高法院能不能阻止他？现在最高法院保守跟自由派比例是6:3。4月7号前2天，他是5:4，还是支持川普以2战时期的一个法律叫外国敌人法，当初就是用这个来去把日裔美籍的人关的集中营，现在用这个法去驱逐非法移民，美国最高法院还同意了。那你觉得他会去同意川普的关税是非法违宪的吗？所以没有人阻止了川普。那我觉得大家一定要理解145%中国关税进入到美国，美国人还是会买。125%那已经没有什么意义进入到中国的，所以说中国说我不再跟你随之起舞，但如果你还是持续的压迫我的话，我会用别的方式。什么方式呢？服务贸易美债还有一些稀土这些都是可能的手段。连佛德莱恩我们上集讲到过，他都在讲
我们举个例子哦，网络上来讲，有一个美国人自己做了一段视频呢，他是卖番茄酱，哦，特别配方，他要去设计他那个瓶子一个标签，然后呢上面贴就是这个商标，哦，招牌，他找了美国的这个厂商去设计，要设计费7000块，一页这个标签要2块美金。结果他去问了中国大陆的厂商，更有经验的厂商，因为做全世界的生意，设计来稿设计免钱，然后呢一张25分，也就是美国2块的多少8分之1。好，所以如果说你关税一直涨到400%以上，那可能真的就会影响到中美贸易，中国商品前往美国。你现在145%，我觉得美国还是有一些这个商品会持续的买，因为否则的话没有替代市场，也不会再进入到美国。他们可能台积电变成美积电进美国没有问题，但我觉得台积电现在一定会受到冲击，因为这个 AI 已经变成一种小泡沫出现，产值不会那么大。可是这些螺丝，这些这个制造标签的厂商会进入到美国吗？它的成本会多高？而且它做好的东西，除了美国，它卖不到别的国家去，因为别的国家也对它会课税。所以现在变成是，那你这样一个特殊的存在，而且是很贵的存在，变成美国人民要负担。所以不只是通膨啊，将来经济上可能会因此衰退。其实有人认为已经衰退，甚至会走向崩坏。这个时候，不是川普在等待习近平打电话来，川普会主动打电话给习近平，我们来谈一下吧，关税我们各减半好不好？因为川普这个时候面临到美国经济的可能的崩坏，他也可能会受不了。这比谁气场的概念来，林哥。马斯克当然，我看他最近情况越来越不妙。那当然，这个4月11号，川普讲的那个，我不需要马斯克，只是刚好喜欢他。其实他那个是有点开玩笑了，他那个其实并不是真的是这个意思。但是马斯克现在显然至少在关税战这一块，他在川普面前恐怕讲不上什么话，很明显的出现这样的一个，反而班森特还在最后关键时刻讲了一些话，因为那一天为什么会突然之间那个180度大转变，先暂缓90天，据说就是内幕里面对他们说是班森特跟早上跟他谈的一些结果，所以我觉得川普是一个一直在不断的变化的人。他现在说90天，没有人知道9天之后是不是一定会这样。对，说真的，没人知道，搞不好下礼拜就变了，谁也不晓得了。所以这一切都还在看。可是我就觉得，如果我是马斯克，我现在一定很想脱离，因为你看马斯克去进了川普的团队之后，他莫名其妙帮自己招致了非常多的骂名，然后产品因为这样子到处被人家打砸，然后呢自己还财产还没尝到甜头，对他财产大幅缩水的非常厉害。你知道美国股市那几天，他3天之内就跌了1兆台币，但其实想想蛮爽的，能够跌1兆台币，这种人生经验也是很少有。如果我有机会，我也想尝试一下，但是我当然没这个机会。那可是我是觉得，现在看起来留在川普的团队里头，对马斯克是有百害而无一利。你到最后顶多就是帮忙川普达成了某一些川普要的目标，可是对你自己呢，对你的企业完全是一个重伤。我相信特斯拉的很多股东应该已经那个怨声载道了，对啊，应该像敦促马斯克赶快离开。那他们是有一个受雇人法的，所以马斯克到时候可以借这个机会赶快走。那问题是在于中美之间这个关税战到底会打到什么时候？其实我认为不会太久，因为以美国现在国内的情况来说，它根本就撑不了多久，因为现在很多厂商。因为不知道川普的关税会怎么决定，所以我现在都不出货啊，因为我一出货可能，你要知道那个船啊走到一半，突然变贵了，对，突然之间变那么贵，那请问一下谁要买单？对，谁买单？能够像这样子直接给人家加附加税下去吗？这个附加费很惊人的，我刚算了一下，12%，很吓人呢。你开什么玩笑？你要知道这个人应该是个有点钱的人，美国能够一次买衣服买400多块美金的人不多啊。对，我讲实在话，因为美国衣服很便宜，你知道，他们大部分一般人不会买到这么贵的东西。那你还加一下，加12%，我哪受得了？那这样会造成一个什么情况？也就是不出货的情况会造成什么？第一个，你货架上会空；第二个什么？
大部分人可能会选择我停止消费，因为我不知道你关税最后决定是什么，我现在这样子我根本消费不起。网购清单先延后，是，所以会造成什么状况？会造成整个经济大幅萎缩。对于美国的一般民众消费者来讲，这个物价的飙涨已经越来越迫切，马上就会全面的展开。但川普投顾又来喽，他那天政策转弯当天前几个小时不是发文说这时候是买股的时候吗？那后面还附上他的股票号码吗？又来了。这次又同样，人家议员已经说要查你内线交易了，他继续发文。哎呀，我们关税政策做的真的非常好啦，好的不得了，好棒棒啊！然后这次呢，不只是想本名缩写哦，而且再一次把 DJT 把他的川普媒体集团的股票套再一次的打进来啊，然后说现在呢，对于全世界而言呢，都是最好的，进展非常迅速，意思又要买股票了嘛，2次打 pass， 美股都涨哎，那现在又要来涨了吗？白宫贸易顾问纳瓦洛说，这是一个对于多头市场很有利的因素。90天要达成90项协议，喊话散户快进场。他们真的很担心股票跌，所以要大家赶快再去买，然后给你割韭菜嘛。全球的韭菜给川普一个人割就够了啊。所以世界现在正在抛售美元，没那么好骗啊，大家会跟着你玩吗？华尔街很担心，因为呢，以这个华尔街资深投资者来说，世界正在抛弃美元，关税政策不仅无效，最终会适得其反，伤害贸易。最重要的是国家的竞争力还有公信力啦。没有人相信川普的政策的恒久性跟可信赖度的时候，美债美元双双暴跌。那刚刚讲了，石油也跌啦。最重要的是，当美债让债务飙升的时候，政府都可能会破产的。克鲁曼的这种分析里面认为，川普的关税立场已经软化了，纯属虚妄。这种各种的贸易的展望哈，能够有机会得到和缓的可能性已经是趋近于零，很低。但是汇市、债市反映共同点都是拜川普之赐。接下来，全球金融体系的支柱美元资产即将不再是被认为安全资产的时候，要被抛弃了嘛？还有一个人会不会被抛弃？马斯克，不是耶，骂几好朋友嘛，居然在一次公开谈话的时候，川普公开讲了，不再需要马斯克，听听他怎么说。Elon's done a fantastic job. Look, he's sitting here, and I don't care. I don't need Elon for anything other than I happen to like him. But I'm telling you, this guy did a fantastic job. 我只是刚好喜欢他而已，他对我也其实也没有什么帮助。大选的时候出钱出力帮他做了多少事啊？他讨厌的事情、肮脏的手段、裁员，通通都是他做的。那现在马斯克要被抛弃了吗？马斯克有个连环发文批评在关税政策上的错误，是不是惹得老大不开心呢？但是我也看到另外一个报道，也许有所猫腻，因为中国大陆报道说，一度想要找马斯克当做中间人来跟白宫沟通，显然也是无效。所以现在到底怎么办？马斯克会不会自己搞砸了呢？反而是适得其反的结果。因为像白宫贸易顾问回骂他的看到他们的互相针锋相对，更惨的都是在他自己的商业利益上，股价一下子暴涨暴跌啦。但是呢，反马斯克的特斯拉各种示威活动却全球，尤其是欧洲跟美国越来越多。现在看看这个铁锤砸烂特斯拉的画面，这个是发生在美国在伦敦反马斯克的活动。那 everyone has it wrong， 就是大家每个人都讨厌马斯克啦很惨呐，就把这个二手的特斯拉砸一个烂这已经不只是在伦敦，在德国，在欧洲很多地方都发生。仇恨值这么高，他只是为自己吗？当然也是帮川普出头。但是现在马斯克呢，把这个裁员的这个动作呢，节省目标已经从2兆。下修到1500亿，差很多。他们都是说而已，说完马上就变。要裁的人员呢，从国防什么全部都要裁的情况之下，已经形成了国内一种风暴。所以现在数字要降。那现在还被说川普可能把他调到不是这么的关键的位置啊，不用再做这么多事情了。也转弯了吗？因为已经扛不住这么大的压力。所以现在来看看关税战谁是牺牲品？除了马斯克可能是其中一个之外，特斯拉还停售了 Model 系列嘛这2个车款都是在美国制造之后出口到中国销售，这个就停售了。最大的受害者之一，还有汽车成本，无论怎么分析下来，对于美国的制造商企业的成本都会飙升。那以2025年的成本增加，大概会有1080亿美元
25%的关税，不只是害到欧洲，不只是害到德国哦，美国内部也一样受到了严重的冲击。那包括了波音，刚刚听到我们的政府很可能连波音全部都要买了哈，我们本来要买的。空巴什么通通要换成波音了，大概只有台湾我们会这么的认命啊。在美国呢，美中关税之后，上海的吉祥航空已经暂缓接收一架波音了787，那包括所有的计划通通都暂停，所以波音还能卖得出去吗？加上它有这么多的飞安的疑虑之外，还有亚马逊的报道告诉大家说，卖家的关税成本转嫁消费者，中国货品会大涨。一方面，要不然就不出口到你大陆去，到美国去了；要么就是成本几倍几倍的在涨。所以，美国比较依赖大陆的商品吗 ？Bloomberg 的分析认为，2024年进口智慧手机、笔记型电脑、镍电池这些东西，中国占比超过多少？60%耶！以 Nike 好了，这个鞋厂很多台商在大陆制造代工，东南亚分拆，所以基本上 Nike 这些所有的衣服啊、服饰啊、什么鞋子品牌，都是在中国大陆或台商的建构的系统里头。现在也有16%在中国制造，怎么办？那中汽要抢40船的巴西大豆，怎么说呢？因为美国的大豆本来依赖度也很高，卖到台湾也是，卖到大陆去也是，现在改买了巴西的豆子，农民啊，在美国啊直接伤心啊！他说，现在美国农民失去了很大的一块的份额，现在该怎么办？苦日子还在后头。刚才不是提到说，到底谁该先打电话给谁？是川普该打给习近平呢，还是习近平该打给川普呢？解铃还须系铃人嘛，关税战是谁挑起来的？是你川普挑起来的，你当然是他要打给习近平嘛。再者，中国大陆经过了8年磨一剑，8年的准备，从上一次2018年到现在，他早就做了很多的准备。它的出口市场已经分散啦，现在跟8年前相比，它依赖美国的出口只占到了14.7%，而且这剩下的14.7%出口到美国的部分，美国很难找到替代品啦，连川普脑袋上戴的那个 MAGA 的帽子都是浙江义乌制造出来的。美国对大陆的出口品的依赖性，事实上要远比大陆依赖美国的要大得多。刚才浅秋说到了，本来大豆是要跟美国买的，都准备装船了。好，那现在既然打关税战，就不要客气啦，所以就改跟巴西买。很快的，巴西鲁拉就找到了这个巴西取代的大豆，巴西高兴得不得了啊！大家想说，大家都是金砖的盟友，这一次总算得到好处了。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大陆的谈判筹码要远比美国要高，他干嘛打电话给你川普啊？你川普要谈和，你川普要投降，你就自己打电话来嘛。而且说实话，川普在那边吹说有多少的国家要亲他的屁屁，那我请问你，来跟川普谈判的就代表要投降吗？刚才我讲过了，日本表面上也要投降的样子啊，台湾啊，但是有吗？日本没有要投降啊，他在美债市场里面，他就星期一精准的狙击美债啊，造成美债暴雷啊。好，那欧洲也一样啊，欧洲也在观察什么时候切入点啊。我所知道的，比利时、卢森堡、英国都在准备啊，都在准备给你美国好看啊。而且说实话，欧洲国家它这一次27个欧盟的成员国所通过的那个对美国制裁，虽然也暂缓90天，但是他们心里头对美国是愤怒的啊，他们也特别讨厌范斯啊。范斯在慕尼黑安全会议的时候怎么羞辱欧洲人的，他怎么介入欧洲人最怕的极右翼的政党，介入法国的大选，介入这个德国的大选，你不觉得还去逼迫法国说要把勒庞给放出来，不能去关勒庞？这种干预别的国家的内政，在这种情况之下，很多人在观望啊，很多国家在观望啊，跟美国谈可能在刺探军情啦，了解敌情，而不是投降。
更重要的是，中国大陆的致命的武器还没有出来啊。刚才讲到了，本来川普在寄望6代战机 F-47，他是第47任的美国总统，现在 F-47出不来了。新闻周刊已经报道了这个内幕了，为什么？因为中国对稀土是禁止出口到美国，它没有稀土，它的 F-47就造不出来，它的6代机计划就失败掉了。除了这个之外，中国大陆的条件还有所谓的服务贸易啊，服务贸易去年整年，美国在服务贸易方面得到的顺差额多少？2290亿美元啊！如果中国大陆来限制好莱坞的电影啊，来限制下载的游戏啊，来限制这个旅游啊，来限制教育啊、医疗啊，这个影剧方面、运动产业啊，中国大陆 NBA 的观众有多少啊？你美国承受得住吗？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你当然是川普要和解，自己乖乖的打电话给习近平说：“拜托啊，我错了，我要转弯呐。”你如果还在顾着你的面子，像严教授讲的，还在摆高姿态，那就害死美国。所以叶伦才讲啊，他看川普的这个行动，他说打不及格。川普这个行动是一个美国历史上最严厉、最愚蠢的经济自杀跟经济制裁。将军总，因为川普现在的做法就是底牌还有多少，已经大概都看到了吧？潮水过了之后，就知道谁没穿裤子。在双方对撞之下，中方一阶段一阶段的抛出他的武器。现在看起来呢，如何面对接下来的大战？其实我觉得这个我们不要讲说一个国家我们就一个个人来讲，信用最重要。我们讲的人无信不立嘛一个个人来讲，我们今天去跟银行贷款借钱来讲，银行第一个就了解你过去的信用状况，那你更不要讲说一个企业那到一个国家，如果说是不讲信用，大家都不信任你的话，流氓谈判学，你这个你怎么你后续来讲你怎么？所以我们认为说美债的后续的崩跌是必然的因为你国家总统就没有信用，他现在说是开出90天的时间让大家缓冲期，但是他讲了一个名词，这90天它叫人道走廊，这好像在加上这个地区开人道走廊，意思是一样。什么意思呢？就是说这90天让你们有喘口气，该跑的跑，该逃的逃那问题是说90天之后，你认为川普会采取什么政策？其实现在没有一个国家，没有一个经济学者就是这个包括到哈佛、耶鲁大学的经济专家，大家都不敢预测说90天之后川普会采取怎么样。那这么一个不可捉摸的人，但是关键他又是美国的总统，又是权力最大的人，但是他的商人本性，他赚钱的本性，这个毫不遮掩的一漏无遗。就像他居然总统自己在炒股，自己在炒作股票，然后其实他不是2次，这不是第2次，他第3次了。第1次我记得那天晚上我就连续发文2篇，他第1天发文说是立刻就飙上去，然后后来白宫说说要90天缓冲期，后来白宫说那是谣言，啪一个就下来。我记得那天大家印象都很清楚，就没想到隔2天之后，他说是真的，我90天的缓冲期，现在又来了，又开始讲说他的股票可以买。所以对一个这么琢磨，我觉得这个当这件事情1次2次，如果再有人去相信川普，那就是呆子才会再相信他现在所讲的话。那你一个国家，当你的信用荡然无存，你一个国家领袖做出这么丢脸的事情，在炒股在做内线来讲的话，你认为还有哪一个国家会信任他？所以他现在讲的这些话我觉得根本就不要听自己要把自己保护好。尤其是说我在这边也利用我们自己像我们小股民，对不对这个时候一定要把自己的财产这个以现金是王道了这个所以为什么黄金这2年会飙涨？我觉得跟这个也没有关系，就是我们大家来讲的话，我安心，我不知道90天之后会有什么变化，没有任何一个人敢预测。当老百姓这时候一定要小心把自己保护好，我觉得才是王道，才是上道。林老师的确现在美股也是每天暴跌暴涨，暴跌暴涨。马斯克暂时又回到了首富的位置，但显然在川普的心中已经不再是第1名。我觉得就是马斯克的状况根据白宫的这个发言人，这个女性的发言人讲的话，我觉得说怎么他跟 Navarro 吵得那么厉害2个人互呛嘛。他说：“哎呀 ，boys are boys 男孩就是男孩这一句就是我跟你讲，这一句是当年这些男孩子去恶作剧骚扰女性的时候，美国人也常常讲 boys are boys
我觉得这句话真的很不合适讲啊，是一个羞辱的话。好，那然后我们讲到马斯克，马斯克确实啊，他对这个关税一直是有疑虑的。可是你说今天人家访问纳瓦罗的时候，他说：“哎，为什么川普宣布的时候你在场吗？”他说：“不是。”他说：“可是我们都讨论过了，我们都讨论过了。”所以到最后的结果，所有川普的决定，包括刚才讲，川普想炒股的时候，就是说还90天，对不对？那这些他的这些幕僚，包括贸易代表那天是在这个国会接受质询，贸易代表不知道他要改变政策。好，纳瓦罗也当场不知道，但他始终不讲，他就说我们其实事先都讨论过，我们都讲了一堆，可是看起来也不知道哦。所以川普的决策就是在帮自己创造更多的机会。我这次去加拿大开会，包括碰到的美国人都讲一个，他说川普是全世界越乱越好，然后他就可以在这个乱中来让自己能够得到更多的好处。所以这样的一个总统，你要跟着他起舞吗？那我刚才前面一段，我们厉将军讲到，你说这个范斯不仅是对这个欧洲讲的话，对亚洲、对中国讲说那个 peasant 那个我特别有意见，因为我学非洲政治学到 peasant 的时候，都是讲是说什么没有土地带，但是在农地工作的农奴一样的。我觉得今天范斯讲这个话，对于中国过去40年的一个经济成长是一个否认啊。那如果今天中国愿意要跟他谈，范斯可能要先道歉吧。我觉得要求一些事情，就是你们这几个范斯啦、Marco Rubio， 你们坐在那个 Bassett， 你们在那边谈得很开心，大家在那边捧川普，捧得很，让川普乐呵呵。但是呢，你们今天要出去谈判的时候，别人可不是这么看的。所以我一直认为，今天川普就是活在自己的想象世界里头，然后就有一批佞臣在跟着他起舞，但是马上就要面临到一个什么？今年下半年有一些这个地方的选举，这些选举出来的时候，如果方向变了以后，我看美国的国会共和党的国会议员也会有一些松动了，所以这是川普必须要当心的。川普在等习近平电话，习近平等不到，他在忙什么呢？其实习近平讲的一段话，他就告诉大家说，中国所有的努力都是自己努力来的不是靠你任何的人。所以当他现在做法是什么呢？直接像李强先跟西班牙的首相会谈，签署全面战略伙伴关系。这个做法呢，告诉大家说他有欧洲其他的通路，跟这个首相桑切斯会谈之后签署的协议叫做全面战略伙伴关系的行动计划，2025到2028即日开始。这个类别呢，包括了科技、教育、电影、卫生用品，很多民生物品，猪肉、樱桃，通通都有出口协议。那跟韩国、日本也一样。所以现在以西班牙来讲，是欧洲国家一个指标了。现在呢，签署这个备忘录可以的影响呢，看到画面可以看到桑切斯他还去见谁？是大陆的现在最夯、最走在技术前面的能源汽车。这些企业跟他一起平起平坐坐在这里呢，谈什么？当然就是招商引资，有更多的合作。还有中欧呢，更是同意签订了制定电动车的最低价格，也就是说，欧盟过去跟着美国站队要去制裁对于大陆的汽车业等等开了高关税，现在都出现了新的转换，因为川普的关系，大家重谈游戏规则重新来。那或者是像西班牙首相他怎么提醒？他对访中之后说，关键90天这个只是暂停，还是没有大意的本钱。听听他的谈话。Que en esta pausa de 90 días, la administración estadounidense no ha levantado ni el 25% de las tarifas al acero y al aluminio provenientes de Europa, ni tampoco el 25% a las tarifas que se van a imputar, que se van a endosar a los vehículos fabricados en Europa. Por tanto, creo que es importante también que seamos conscientes de que va a ser una negociación en estos 90 días, estoy seguro, intensa. 欧洲里一开始就对美国最强硬的，当然就是法国总统马克宏了。那现在他说，对于10%暂时只有90天的这个做法，都是暂时的。欧洲必须动员一切的可用的资源，自我保护。看起来美国不再值得信任，所以当美中撕破脸之后呢，欧盟的做法大家都在观察。那包括见了习近平之后，还有加拿大的态度也被关注反美51周虽然这一波阶段里没有他的名单，但他其实已经实质受害了。加拿大总理说，给美国制造业造成的才是最大痛苦。
We are fighting unjustified U.S. tariffs, including those on steel and autos with counter tariffs of our own. And those are designed to cause maximum pain in the United States, but have only a minimal impact here in Canada. 加拿大民间的仇恨是非常义愤填膺，是全面性的，好吗？哈，那对于其他国家来讲，菲律宾啊，各种关税做法也让他们买不起美国的武器了。再怎么抢劫，没有钱可以给你美国抢了。加拿大的动向也很值得注意，因为在卡尼的前任特鲁多的时候，那时候川普是怎么去羞辱加拿大的？那时候他硬是说加拿大就是美国的51州。还把特鲁多叫做美国加拿大州的州长，这是对加拿大人民的尊严是多大的羞辱！所以卡尼上来以后，卡尼是内行人啊，而且加拿大手里头也持有很多的美债呀，加拿大也有他致命的筹码武器在手里头啊。到现在为止，加拿大的卡尼没有屈服哦，所以它也是一个很值得观察的指标。欧盟27个国家。大家都说，那冯德莱恩基本上就是美国的跟屁虫啊！但是别忘了，冯德莱恩基本上他亲的是民主党，他亲的是美国的建制派，所以他有没有在跟民主党里应外合，要干掉川普，要使共和党明年的中期选举惨败，这个是很值得观察的点。我认为欧盟90天后跟川普之间的谈判不会有结果的。到时候一样是双方要干起来嘛，而且这90天会发生很大的变化。这90天大家就会看到川普的弱点会完全软肋都暴露出来嘛。再加上习近平这时候很聪明啊，叫西班牙总理过来啊。西班牙总理来了，大家看到我西班牙到中国来这一趟，他竟然在招商引资上面，在整个贸易上面得到这么多的好处。欧洲的国家当然会跟嘛，欧洲现在的经济非常的糟糕，大概也除了意大利的梅诺尼到现在还在抱川普的大腿以外，其他的欧盟的20几个国家，除了意大利跟少数几个国家以外，其实大家对美国都怀有很大的旧恨新仇。同样的，东盟的国家也如此啊，习近平马上到东盟去啊，到越南、到柬埔寨、到马来西亚，货币制度的重洗哦，这个就会拉住东盟国家的心嘛。东盟国家也在观望，当然也除了菲律宾以外了。菲律宾的小马可是基本上也是跟梅洛尼一样，也是倒向川普这边的，也是需要抱美国大腿的。我刚才讲过了，最重要的是中国还有很多致命的武器还没有出炉，而且中国大陆它基本上我们谈 Game Theory 的时候谈这个。破裂报偿要比你美国来得高啊，所以双方如果谈崩了，中国还可以活，但是你美国马上要面临停滞通膨的厄运，你美国怎么应付？你根本货币政策也不行，财政政策也不行，再加上到最后大家都不跟你川普玩了，你的关税收入根本收不到啊！你把人家关税收入抬这么高，10%也很高哎。即使最后10%也不得了哎，你对于很多的国家扣它10%，它就没有办法顺利的出口了。我们在台湾讲到传统产业，不是一句话叫毛3到4，毛利率3%到4%，毛利率3%到4%，如果上面扣个10%的关税，你一样活不了啊。所以基本上我认为这一波川普真的是用错方法了。刚才提到库鲁门的说法，谈到了叶伦的说法。这些有名的美国的经济学家、重量级的经济学家、金融学家，他们看得非常的精准的。川普确确实实是美国历史上有史以来最大的祸害。习近平下礼拜开始就要展开在越南还有等等东南亚国家的访问，除了取代外销通路，当然还有更重要的就是美元秩序会不会被取代？有其他的金融系统一旦让美元不再是霸主的时候，那美国的灾难才是真正的开始。休息一下，马上回来。美中关税对决，大家互相都拉到了最高点。现在影响到的是，包括其他国家要跟美国买的武器都会出了问题，例如菲律宾就先转弯了。将军，
这个印度为什么要跟这个法国买阵风战机？你知道，他自己有做光辉战机，他为什么还要跟法国买这个战机呢？因为很简单一个道理，就是他自己制造的光辉战机上不了他的维特兰特号，就是这么，印度就是这么奇葩的国家。他弄了半天，他还去跟美国，前阵子莫迪还跟美国买光辉战机的发动机，但是买那个发动机之后，那为什么他上不了？因为他翅膀不会收起来，对，所以他就没办法上升降机。那这个马克宏非常的聪明，他看到商机来了，立刻跑去跟莫迪讲说：“哎，这个我卖给你，我为你量身定做，我的阵风战机翅膀可以收起来。”但是法国也很爽，你看他卖了26架。法国自己现在正在准备跟俄罗斯打仗啊！你现在不赶快增加自己军工产业，这时候你把这个战机卖给印度，所以我觉得说是北约这些国家都是各自在各自盘算。如果说是你为了说是为了北约要应付未来可能发生这个俄罗斯的入侵，你这时候应该战机留在自己国内要用嘛？你也不过200架战机，你现在就卖26架给印度。另外我们看。这个菲律宾这个也是很可怜，美国也是欺负菲律宾。为什么？你看他 F-16，他卖他哪一型的？是淘汰的类型的。是现在你看各国给乌克兰的就是这款战机 F-16C 哈，我们台湾的还好一点，我们叫 F-16V 哈，是新型的战机，不管是电战系统各方面都比较好。那他给菲律宾的是 F-16C 哈，这种旧款的战机。这款战机现在是用到哪里呢？就是各国支援给乌克兰，准备给他当做靶机用的，去当做炮灰用的。所以我觉得从这个动作你就看得出来哈，这个美国来讲根本就要把人家当做一个马前卒，但是又要马儿好，又不给人家吃草，又不给人家好的装备。你好歹卖给他 F-35嘛，你拿这种旧款战，你怎么去跟这个解放军的这种不管是他现在歼16或歼35对抗，根本就不可能对抗嘛。所以我觉得从这个动作，那菲律宾小马可是懂不懂？我相信他懂，可是他也甘愿做美国的马前卒，愿意去接收他的这个库存货品。假人告了，我这心情我们好有同感，好吧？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这本来大家都知道，杜鲁道因为已经不行了嘛，所以他这个提前下台了啊，被川普羞辱的也够了。那自由党大家看起来就是准备大输给保守党，结果没想到川普继续羞辱的结果，新接任他的这个卡尼先上来之后做了一下总理，然后你羞辱，结果变成是自由党现在声势大涨，因为他硬回去了，硬回去了，硬回去声势大涨之后，有可能这个下一个政府他还是虽然不一定是过半，但是一定是最大党啊，这个很可能会发生。第二点，我觉得川普还是脑袋坏掉。刚刚我们讲51州啊，如果今天加拿大加入美国51州，它的人口是比加州还多一点哦，所以它的这个选举人票是美国第1大，然后一定是投民主党。你共和党永远无法翻身咯，所以我觉得川普脑筋不清楚。那加拿大他们就说，我们要是真的跟你这样子玩，你就很惨的。